忆少年，别立夏，宋·晁补之。无穷关柳，无情画阁，无根行客。南山上相送，至高城人隔。演化园林西干壁，算重来尽成沉寂。刘郎鬓如此，况桃花颜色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柳树一片，一望无际，画船不知人间离情，依然载着四方来客四处游荡，挂起远航的征帆。只有南山有情有义，在两岸来相送，只是高城处的佳人却被山水隔断了视线。两岸风光如画，秀丽动人，园林溪水一片，水色清清，明净透彻。就算能重游旧地一遍，也物是人非，成过眼云烟。到处漂泊流浪的鬓发已花白如斑，人已苍老，何况桃花的青春。